讲完这个可爱的故事，然后就结果是另外一个，因为我们就出现这个。哎，你按开始了吗？开始。看，这都是我脸。这么好看哦！这个还全都是我看。他的新歌，我们的新歌。
走那件。看错了啦，是3分而已啦。对啊，你们乱讲，3分而已啦。那怎么可能？我跟你说好，那对面那么菜怎么可能？干嘛讲太大声？
要站位。